long time. Breaking down, I'm taking over now, passing out and slowing down. 我们注定要闯过一层新的围墙，解锁一道关。我们知道未来还有无限的天堂挡在我前方。他们都筑成灵魂的高傲远航，是我期盼，我追求，我给我胆量。最终决定自己命运的走向，握在我手上。从社交平台后台数据来看，咱们节目的反响跟增势都非常不错。东子啊，我知道你还在想分享艾丽的事情，我承认，这些生活当中真实的素材，一定比我们这一群人坐在这里纸上谈兵要来得有意思。我是觉得吧，那如果有这真实的素材，那咱们不是更方便些吗？是吧？你说的没错，但是东子，你想过吗？这些真实的素材就一定只能通过线下的渠道去获取吗？我们现在坐在这里要讨论的，就是更好的解决方案。前几期节目，为了让观众了解我们节目的调性，我们确实单方面的输出了很多观点。但是后面的节目，我希望可以给到观众多一些互动，给他们更强的参与感。小丽，你把资料发给大家看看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些评论啊，这是小丽整理咱们节目在各个官方账号热赞最靠前的一些留言。所以我希望后期我们可以定期做这样的征集，在这些所有的评论里去筛选一些可以引起社会共鸣的话题，来作为我们节目的选题。大家觉得怎么样？可以啊。如果大家知道自己的想法，有机会成为节目的选题，肯定会更加积极的留言，这是个良性循环。早有这样的想法，我也不至于瞎提意见了，省得大家老冥思苦想找选题呀。那你也不能跟我偷懒啊！哎，我们看一下这些选题有没有合适的。我之前做整理的时候，对这条就印象挺深的。他说他是入学不久的大一新生，刚进入陌生环境，他们都是独来独往的，但是周围的同学很快就找到了同伴，好像显得他很孤僻，不知道他自己是该坚持独来独往的状态，还是该努力的融入他们，让他看起来不要那么的异类。这有个关于职场的啊，它的名字叫《悬崖上的花》。他说他的领导性格比较凶，还很急躁，有时候原本不会出错的工作呀，被领导一说反而出错了，越出错领导就越急躁，这种工作搞得他很焦虑。你看我干嘛？我今天更美了吗？姐，我冤啊，我们什么都没说。你们都想什么呢啊？要不是我心胸宽广，我跟你们说一个个看好了。说回来正题，我觉得职场确实是一个有广泛共鸣的话题，你们看找一找有没有更加好的评论。明白，请你现在尽力把我想象成他，来进行一次对话，好吗？我尽力。小莫，你现在有空吗？小莫，我这有个事儿，可能需要你帮忙。这个文件真的很重要。好啊，林哥，就靠你了，小莫。此时你的想法是什么？我也有我自己的事，如果我帮了他，我的工作就做不完了。如果你拒绝他，你觉得会发生什么？他会生气。他生气以后会怎么样呢？孤立我，排斥我，我不知道。之前我帮了你那么多次，现在连这么简单的事儿你都不帮我，咱们还是不是一个公司的同事了啊？孤立你、排斥你这件事情对你来说是非常严重的事情。就是可能他会觉得我是一个很不好的人，而且如果他跟其他同事说了之后，他们会觉得我很不好相处，觉得我只在乎自己而不在乎别人的感受，他们就会觉得我是一个很坏的人。别着急，莫先生，先喝口水吧。我不可能喝。莫先生，这杯水本来就是为你倒的。啊，关于职场，
我这有一个莫言莫语的账号，他说呢，他在公司会有很多同事经常找他帮忙，他也以为大家把他当朋友，所以都会尽力答应同事们的请求。但是最近他发现啊，同事们并没有因为他的帮助而喜欢他，甚至呢会在聚会的时候刻意避开他，他感到非常的伤心。这哪是把他当朋友啊，这是把他当软柿子，好捏又实用。但是这种不懂得拒绝的人，在职场上生存真的很困难。这有什么不懂得拒绝的呀？这说自己忙有事儿不得了吗？是吧？小丽，你觉得这个话题怎么样？我也不知道呀，这个问题可能真的很困扰。这有什么困扰的？而且在一个公司里面，像这样的人肯定是少数的。那这做出来怎么引起共鸣啊？那大家如果都站在少数人的立场上去聊话题，那多数人不就在看戏吗？什么叫大多数人的立场？你不能理解、不能共情，是因为你不是被伤害的那一方。但你又怎么确定你没有伤害过别人？小李，我觉得你说的有道理，没有绝对，立场也没有绝对的，这也是这个话题的辩证意义所在。我们成为什么样的人，取决于我们怎么跟别人相处；别人成为什么样的人，取决于我们怎么对待他们。我们每一次的发生，都能让不同的人找到属于自己的答案。有了，哎，咱们下一期的主题就叫如何拒绝别人。拒绝别人，对，其实不管是学生还是上班族，大家都能遇到想拒绝又很难拒绝的情况，而且大多数人也不善于拒绝，这个点对标的群体就很宽泛啊。那我这边发文跟大家分享一些平时不善于拒绝的例子。我觉得不如直接鼓励别人去分享一些成功拒绝别人的案例，把这次分享做成一个活动，这种分享也可以激起听众们的勇气。大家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不错。这也太好了，这个。大家觉得如果没问题的话，那下一期咱们的主题就定了，标题我都已经选好了，就叫 Say No。莫先生，我在刚刚跟你沟通的时候，我发现你非常注重我的感受。我发现你有一种办法，可以让别人跟你在一起都会感到很舒服。但是有一个问题，我发现你很怕让别人不高兴。不高兴的原因，你怕跟别人产生冲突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所以你没来，真是太可惜了。我昨天晚上家里面正好有急事儿，所以赶不及。啊，没事没事没事，那下次咱一起。可惜小木不在，不然还有人能来挡挡酒呢。所以为了避免产生冲突，你会尽力的去迎合别人。那久而久之，让每个人喜欢你，无意识的成为了你人生当中最重要的目标。我说的对吗？贺老师，你说的这些，我好像真的是这样。就好像有的时候我根本不想去做，但是在此之前我还是习惯性的答应了。可是我每次答应完之后都会很后悔。没问题，我就知道你没问题，好兄弟。改天请你喝咖啡啊，不为难吧？其实我并不想去做，我现在在想，我到底为什么不去拒绝？我想应该是因为害怕。我害怕拒绝，因为如果拒绝了，可能会引起很大的矛盾。我觉得凡事都有另外一种可能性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你真的拒绝了，可能你的同事会觉得很惋惜，但他们内心会理解你呢？会吗？应该很难吧。在心理学的认知行为治疗理论当中，有这样的一个假设：当我们人面对刺激的时候，我们会快速地形成一个对这个场景的自动思维，而这个思维可以影响我们的情绪还有行为。所以对于你来说，每次当你想拒绝你同事的时候，这个自动思维就会主动跳出来，它会告诉你，如果你拒绝了，就会产生冲突。所以你为了避免冲突，你就又会去迎合他，而忽视自己内心真实的想法。我说的对吗？是。是。莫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我想问一下，你在生活中有尝试过拒绝别人吗？很少。正是因为你有这样的想法，所以你根本没有机会看到别的可能性。这样，我们来做一个行为实验，来检测一下。行为实验。我这里有一个表格，你拿回去。当下一次你同事要求你帮忙，你想拒绝的时候，你便可以记录。你试着去拒绝他们，然后记录一下他们的反应，来验视一下，跟你脑海中是否想法一样。好吧。莫先生，这对你来说很难吗？
没有没有。莫先生，我跟你相处真的觉得很愉快，因为你总是照顾我的感受，但同时我也非常担心，你会不会过于的委屈自己？其实对于咨询师来说，我更希望我的来访者可以表达出他们的情感，不管是积极、负面的都可以，这样有利于我们咨询。小贺老师，我觉得您说的非常对，也非常好，但只是我真的没法拒绝别人。我非常开心你可以说说自己的感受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聊一聊怎么拒绝别人。你认为拒绝别人最好的方式是什么？就是不要伤害到别人的，不要让别人感觉到难受，对吗？是尽量温和一些，让别人舒服的。你觉得诚恳这个词怎么样？可以，而且我也想自己能被别人理解。很好，那我们就以那天唱 K 为例。小莫哥，你还在公司吗？领导突然让我把策划案给他，我电脑里有400，你能帮我把 PPT 做一下吗？哎，感谢，我实在走不开了。根据我们刚刚讨论的方法，想一想怎么拒绝这位同事。非常抱歉。我现在已经离开公司了，在回家的路上了。要不然我下次再帮你做 PPT 吧。下次再帮他做 PPT， 确实是一种很好代替的方式，但是你要想一想，这是你想要的结果吗？不是。如果你真的非常为难，或者是出于礼貌，你可以告诉他，这次虽然帮不了你，但是我可以帮你其他的事情。别害怕，只要意思表达清晰，态度委婉就可以了。嗨，小卢，我现在已经离开公司，在回家的路上了。还有什么想说的，大胆的说出来，不要害怕。你今晚做 PPT 的时候，如果遇到什么问题，我是说任何问题，我都可以帮你解答。很好啊，这是一种非常好的开始。师傅，回家。没问题。这个游戏很有意思。这个行为实验就是你的家庭作业。我们做这个实验并不是为了证明你之前的想法是多么的不对，可能这个实验对你来说有难处，你也做不了。但是我希望把一切的问题带到我们这个咨询室，我跟你一起讨论。请你记住，无论多难，我都有信心跟你一起跨过去。谢谢何老师，您辛苦了。真的不用谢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何老师，我说实在的，我打内心里面非常感谢您，因为很久以来没有人这么跟我说过话了，所以我在想，我可不可以和您成为朋友？我非常荣幸你可以给我提出想成为朋友的这个提议，但是我还想把这个问题留在我们下次咨询的时候再讨论，可以吗？伦理上来说，其实来访者跟咨询师是不能成为朋友的，但我还是想花些时间跟你聊聊这个问题。伦理上说，这是专业性考虑的问题，因为双重关系和多重关系会影响到咨询师的专业表现。我的问题我不懂，不好意思。真的不用跟我道歉，没关系的。小莫先生，我期待下次你跟我聊一聊想跟我成为朋友的期望，我想这对你来说非常重要。那这一次我们就到这里结束了，那我们下周再见。好，记得要完成你的家庭作业。忘不了。那我先走了。慢走。哎，谢谢。
来。哎，何端，今晚咱们的主题定了，叫如何拒绝别人。行，那我准备准备。哎，等一下，那个，在拒绝这一方面啊，你已经很擅长了，所以咱们做这个主题啊，你也不用过分的深入去学习，这个以免以后是吧？我发现你也挺擅长借题发挥的，要是没什么事，我先挂了。多了，哎，对吧？再往右一点，一点点。你再往左一点呢？不是你们是怎么眼神不好还玩我呢？啊？我们眼神哪不好？老钱，你帮我看看来。这就是完了，工作压力太大，把人都熬傻了。哎，你说咱是不是得找赫顿老师给他做咨询啊？啊？这不偏不倚的啊，挺好。行。哎，你说什么样的男人不容易被女人拒绝呢？不被拒绝？哎，要不你就告诉我，女人喜欢什么样的男人？那就得分人了。比如像贺老师这样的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不过呢，不管什么样的女人，都喜欢勇敢的男人。对，那种自信果断的男人，很容易让女生喜欢的。哦，哎，烈，那你看哥自信果断吗？哥，你这个叫自恋。哎，你们知道吗？我之前看过一个分析，说如果一个男人常常出现在一个女人身边，你一会儿是不是找贺顿还有事儿？但跟你也没有关系。倒也是，你找贺顿还要提前联系，我直接回家就行。对他嘘寒问暖，再对他的家人体贴照顾。这送饺子的人绝对心都能做得正，不像某些有贼心没贼胆的，只会拿水饺说事儿。如果还能送点浪漫的小礼物，那不被拒绝的几率可是极高的。对，那种举棋不定的男人吧，成功率极低。所以啊，有什么着急的事儿，别今天说啊。对，今天不合适。为什么呀？兆头不好呀。如清泉，滋润干涸的心田，心扉夜话，即刻起航。有一些听众朋友可能会有过于自省的倾向，如果自己没有满足他人的期待，就会陷入到一种自我价值很低的思维状况里。久而久之，当失败次数多了以后，就会形成我肯定来不及了呀。那要不这样，你先去，然后我等会再过来。那么，如何打破这种惯性思维呢？你的价值一定不仅仅是因为满足了别人的期待，你值得为自己而活。小莫哥，你还没走啊？那个，我一会儿跟小卢要去跟客户吃饭，你看现在时间也差不多快到了。那个，总监今天要我交的 PPT， 你能不能帮我做一下呀？那个很快的。几千字的 PPT 啊？不多，就5000字，2个小时就能搞定。对，特别快。我们将举行一个说不的分享活动，欢迎大家踊跃分享出生活中各种说不的经历。在下一期我们的专题节目中啊，我们将挑选出10位听众朋友的故事，一起探讨在生活中遇到让我们感到不适的请求时，该如何拒绝。对不起，我的工作已经做完了，我要回家了。可以，那之后要辛苦你继续加紧了。累吗？我还好。还有客户，先走了。加油！孩子们，继续加油，我先走了。拜拜，谢谢。拜拜。哎，不早就让你们回去了吗？怎么还不走啊？还不是咱新专题爆了，都在这儿筛留言呢。爆了？
爆了！你看，你们走吧。哎，我来整理，赶快，早点回家休息。啊，钱哥，这些留言太多了，你一个人弄不完的，我们没事儿。对啊，别逞强，我们一起弄更快点。熬了3天3夜，熬坏了没人替，我这节目还做不做？快走，快走！都不走的话，这个月奖金都没有了啊！我就说嘛，替我们加班，哪还有这种好事？是吧，钱哥？整理好的都发你了啊！加油，老大，加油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钱哥，拜拜，钱哥，拜拜，钱哥。谢谢啊，不客气。马鲛鱼，新打的马鲛鱼，这一条多少斤啊？5个元一斤。这有小条点的吗？没有，今年只剩2我再看看啊。感谢心扉夜话，听多了你们的节目，心情都变好了，老公挨骂的次数都变少了。好多年不听电台，居然为了心扉夜话买了个收音机。最近的一次拒绝，应该是拒绝老爷要带着我的收音机去遛弯儿。最近拒绝了一个相亲对象，每次聊天还得是我找话题，还是幽默的男人。最让女人无法抗拒，幽默的男人。喂，哎，柯顿，我在整理资料的时候啊，在众多的回馈当中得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结论。什么结论？这听众的耳朵啊是雪亮的。咱们的主题 Say No， 这网友的回馈非常积极。在众多的评论当中呢，也有非常聪明的听众发现了一个盲点。什么盲点？这个盲点就是咱们的男主播太帅了。不是说女人都喜欢幽默的男人吗？英雄的夜晚总是孤独的。
210往 K24K 上找。喂，海丰国际广播。喂，你找谁啊？喂，小朋友。哪个？钱太医，大半夜的你跟我开玩笑呢是吗？你到底想干嘛呀？我真的被吓到了，现在有点抽筋了。哪儿抽筋？心抽筋。能不能好好说话？不能好好说话，我挂了。哎，别挂别挂，我真没骗你，我刚才在办公室遇到鬼了。你要是不来接我的话，我只能去找小袁了。人家小袁刚刚结婚，你要是觉得不打扰人家的话，那你就去吧。老钱呐，这个吧，人总有一怕啊，不丢人。不，这样吧，你过来吧，这屋子呢也有我一半，另一半呢，我就替他答应了。哎，能来接我一下吗？我没说答应他，你干嘛要答应他啊？人家都心抽筋了，这理由都找出来，你还不让他来啊？我看着他刚才那个语气吧，好像真的挺害怕的，不像是装的。哦，那小贺老师就收留他呗。咱们玩桌游啊？哎呀，人多一点好玩。问问叶佳慧在干嘛？那个叶老贺，你是不是只想见钱太医一个人啊？瞎说什么呢？我才没有，好吧？得了，我懂。哎，你什么时候会玩桌游了？我认识了几个新同事，随便学了学。哦。小叶师傅说一会儿就过来。我来了。嘿，来吧。哎，这么晚了你就不困是吧？失眠，玩乌诺不教我。你听明白了吗？这个是变颜色。OK，你以前没玩过吗？我第一次玩，但是他刚才讲的规则我已经记得了。很简单的，要是不会的话。哎，我也会了啊，你就大大方方问我就行了。哦。也可以问我。发牌。啊，对了，我之前看你书架上有《当尼采在哭泣》，你也喜欢欧亚罗？对啊，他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心理治疗大师。我刚买了他的3本小说。啊，真的？那你能把他那2本借我看看吗？没问题啊。谢谢。出牌啊！玩啊！钱开1加2张。2。哎，静止。
你只能出黄色的。对啊，我我剩最后一张了，我赢了。起拍。最近啊都没玩游戏，工作太忙了，觉得记得有点生疏了。也不知道是一些什么奇奇怪怪的人啊，哪儿都有他一个，哎，啥都会，二半夜的也不睡觉。一些简单的事情，有些人都搞不明白，才会熬到后半夜。你俩能不能别捣鼓，专心起牌，玩不玩了？发牌，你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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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我先出了。好的，66。2。变什么色？红色吧。我也没有。钱开1加2张。你加2张。嗯。你加2张。你再加2张。你也加。你加4张。反弹。我也反弹，我还治不着你了。我们俩也在玩。禁止。你还没有？那我出完了。我赢了。佳慧，你刚才是故意让我的吧？我没有啊。嘘，接个电话。教授。好，没问题。那我明天早上给你送过去。好。那你早点休息啊，明天见。继续吧。浩德，我看你书架上都是一些关于病理的书，但没有病例，都是理论知识。哦，我这儿是比较少，但我教授那儿的案例特别多，都是来访者认可过的。教授是？哎，你真的好无聊哎！你们别总盯着我们家老贺呀，玩不玩？来吧，哎，我刚才没学会啊，但我现在会了。你敢不敢再来一盘？乌诺2把还不会，头死钱。那咱们就决战到天亮。来吧。小马，渴吗？要不要喝点东西？哦，不用，谢谢。昨天晚上怎么突然间想到聚会啊？你说到这个我就生气，我就不应该认识那个冤大头。这钱开义昨天晚上给我们打了个电话，说什么他遇到鬼了，鬼哭狼嚎的，非要来找我们。你说咱仨陪他玩了一晚上游戏不说吧，关键他一直在说他没有受到惩罚。像他这样的，咱们就应该让他来当司机。这么早去送到案是有什么急事吗？没有，就是老师对这个案子好像还挺重视的。是什么特殊的案例吗？我没有看过内容。你就不好奇啊？我之前看过季教授的一些书，但是我最近看了他的一个采访，觉得他跟我想的好像不太一样。你之前觉得他是什么样的？我觉得他是一个古板的老学究。那你就太误会他了。那他什么样？能跟我说说吗？他呢，又认真又严肃，有的时候像个小孩，就很贪玩，可有的时候又很成熟，像父亲一样。你就这么信任他？当然，无论是我的工作还是我的学业，他都是无条件的支持我。
但如果有一天你发现他跟你想的不一样，怎么办？为什么这么问呢？没什么，随便聊聊。我只是觉得，你要是特别容易相信身边的人的话，可能会受伤害。我确实是一个不太信任别人的人，但可能是因为老师他无条件的信任我，并且支持我吧。我觉得我也要对得起老师的这份信任，这是双向的。希望吧，希望你的信任不会被辜负。很钝呢。跟叶家辉出去了。跟谁？叶家辉。干嘛去了？哎呀，阳光明媚的早晨，散散步，聊聊天儿，再吃个早午餐，再合适不过了。那你为什么没一起啊？我干嘛去啊？太阳这么大，还吹灯泡。谢谢你啊，家辉，送我过来。待会儿我进去不知道聊多久，你就别在这儿耗着等我了，先走吧。但是你可以进去跟姬教授打个招呼，他人特别好，跟你的专业也有交集，以后你们可以沟通沟通。怎么了，家辉？我好久没熬夜了。回头让钱开业这个家伙请咱们吃个大餐，补偿一下。家辉，我看你今天这个状态，你一会儿别开车回去了，你叫一个代驾吧，要不然你疲劳驾驶不好。行，刚好下午还有点事情，那一会儿你自己回去，到家来给我发个信息。放心吧，我都这么大个人了。倒是你今天这状态让我实在有点太担心了。真的没事？我没事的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刚才说一会儿进去跟姬教授打个招呼。教授，教授，来了。教授，给你拿来了。那您的这位故人是男性还是女性呢？这重要吗？您有爱过什么人吗？没有。家辉，家辉，家辉，来。教授，这是我的朋友家辉，这是姬教授。你好，教授，我叫叶家辉。你好。对，你来。不好意思啊，他平时不是这样的，可能今天有什么急事儿，我进去看看。你注意安全。爸，下午见一面吧。好。教授，您这是多不信任我呀！刚把这个给我又拿回去了。哎呀，昨天没休息好吧？哇，这您都看出来了，厉害！年轻人啊，就得劳逸结合。哎，刚才送你来的男孩，感觉不错吧？您怎么跟我妈一样八卦呀？那只是我邻居，我早上蹭车过来的，别乱想啊。这感情啊，就是在互相帮忙中建立起来的。你妈已经跟我说了，她说两个都挺好的，都得喜欢。我妈怎么什么都跟您说，还两个？这是我的人生大事啊，你们管不了。人生大事啊，还是得靠自己。我就是倚老卖老一下，在选择另一半的问题上，就是要睁大眼睛。睁大眼睛，听您的，行了吧？上次给你的文献翻译怎么样了？实验数据和核心论点都已经拉出来了。
老张送的民间龙井解解乏。哦，有什么收获吗？这个双向情感障碍交叉发作，这远比我想象的要复杂很多。关于双向情感障碍导致认知功能障碍损伤，目前没有一个实验来表示说这到底是药物问题，还是障碍本身的影响。但如果它是药物问题的话，基本上是不可逆的。没事吧？没事。靠着。应该不至于，没有别的办法。非药物性的认知干预措施，可能才最合适。你是说这可是你的专业领域。认知疗法、线索回忆训练，这个好像是一个好的方法。确实，有可能存在打开那扇牢笼的钥匙，但目前还没有发现。有方向吗？双向情感障碍的患者，他们往往丢失的是自由记忆，他们的线索记忆很少会受到影响。如果线索记忆是完整的情况下，其实是可以帮助他们找回记忆的。我相信您已经有答案了，只是您认为这条路是行不通的。抱歉啊，教授，我只是一个提议。目前这本书还没有翻译完成，等翻译完成以后，也许有足够的理论还有依据。知我者呀，莫过我徒弟。你的方向没错，只不过回忆是主观的，别人的回忆，那注定就是个罗生门。就算是罗生门，只要能够帮助患者找回希望，那就要尝试。教授，患者有没有亲密接触的人，比如说爱人、亲人、朋友，或者是跟他共同经历了某段珍贵回忆的人？晨曦绽放出一朵花语，这里有你与咖啡的香气。无论是阴霾转雨，还是天气忽然放晴，我都想和你在一起。一阵雨，轻轻的、远远的飘出了天际，也带走我蓝色和多云的回忆。绽放出晴朗如歌的风景，也看见你